这个夏天好长啊，有史以来最长的一个夏天。我们是海边的乐队，我是陆文，我是 Jessica 张秀妍，我是刘烨，我是赵梦，我是张丽，我是张天。一桌上一道光暖心房，日落西，没有机会见证对方的曾经，让我们有了一个契机去了解那些对方我们没有能参与的那部分人生。一起到雨声拜访，我觉得命运太神奇了，总是给我们安排一些意想不到的事情。对流星，我许下愿望，努力工作，好好生活。收场，虔诚的模样，我们深情的对望，我们故事还长。也是因为你遇到了这些艺人，之前也有一个遗憾，他在另外一个地方得到了重新的填补和圆满。身旁这几个姐妹，因为她们给我很多的欢笑，我们是彼此的治愈。这个过程很美好。白月光照前方，是希望。对流星，我许下愿望。我希望全世界都能看到我们粤海这个作业。我希望我这一票是值得的。我希望我们一起。好好休息，一起摆弄。我们故事还长，有你就是远方，伴你刻在心上。我希望让我每天都快点结束，我要一如既往的往前走。我漫长，我知道你在身旁，让我世界发亮。不展现下三十岁还是可以这样活，就是永远疯狂，永远热泪盈眶，没有机会再做这样疯狂的事情。我们一起陪着时间成长。